搁来关心这高雄的凤山溪呢，才互人乌白等这输咧度尔，结果昨呢顺修队搁看到有人是咧头排废水，互规条溪仔呢是安尼又搁落落。因为环保局是去溪查发现讲，就是附近呢有一笪工地抽地下水，无甲人处理，就安尼直接甲恁排入去溪底内底。这建商已经违反着水务法，因为环保局是表示讲上当会罚到300万。 目前这个地方正在排放黄色的水，整条溪水都是黄色的。初三下晡，高雄凤山溪瓦近富田桥附近的溪水，向成做一款落落的模样，已经有鱼仔死去铺伫咧顶悬。到门河川巡守队感觉无对同，一路沿溪花吹，发现黄色的水是对边仔排落来溪底，疑似有人头排废水，赶紧通报环保局。因为阮平常时拢会无定时就出去巡溪嘛。 啊，昨昏出去拄啊顺着讲，奇怪，这水色哪会是黄色的？毋是甲平常时的水色无啥共。啊，阮就一直位顶悬，就是位顶游一直顺去，发现着讲，即坑的涵洞内底哪会是排黄色的水？初二凤山溪只红头蛋有毒的塑料道，初三又搁红头排废水，环保局稽查人员一路找，发现源头是一笪建筑工地。 建商抽地下水无做过滤就排去溪底，已经违反水务法，上当会当罚300万。在进行地下室抽取地下水作业，未妥善收集处理，致排放黄浊废水污染凤山溪，违反水务法30条规定，除裁处3万到300万元罚锾外，并要求立即停止排放。 除了这笪工地头排废水，李长讲，佮有通报另外一笪是头排白色的废水，水面顶悬拢是泡。环保局表示，已经加强稽查，目前正咧积极找找源头当中。记者柯家做邱朝阳高雄采访报道。